一出门就看到这个我们放的白头鹎在门口。一定是想我了，回来找我。站地上挺危险的，飞吧，走。它还不走，走。我给它揉了一点食物，它在台阶那里，过来。在外面找不到充足的食物，回来向我求助了。我们给它喂饱，吃了太大一坨，你看，这个脖子那里鼓了一大坨。这种鸟没有食囊啊，来，再吃点。吃一坨西红柿，来，这。吃不下了，吃饱了。刚开始估计是有点饿，一大坨一大坨的吃，现在都吃的小，飞走了。还有这么多没吃完，飞走了。它还没飞远，还在这个树上。我们从这边看一下。在树上，看它还吃不吃。过来，过来。还吃吗？来，又掉了一坨。哇，这么大坨，一下就吞掉了，撑到了。还要不要？来，这下应该是吃不下了。刚在我手背上还拉了一坨粑粑，飞走了。它去树上玩了。